是哦，欢迎回来深入阅读说书会，原来问题在这里。人进化因为目的不同，而且有各种形态变化，并没有说一定要怎么做，都会根据企业和现场的需要还有创意，然后各个公司会发展适合自己的人进化的推动。那怎么样去追求有效的人进化呢？远藤工有列了一些关键的原则。那这一些关键的原则是什么呢？我们请莫妮卡来跟我们分享一下。追求有效人进化有十个关键。嗯嗯，很多，听起来很多耶。对啊，很多。所以呢，莫妮卡明年都要又要开始了，但是也分享几个嘛。第一个，嗯，它是要我们先从确认你现在的状况来做，确认现在状况做起。其实这道理很简单，你要知道你现在处于什么样的一个位置跟状态，离你的目标有多远，这样子你才会知道我下一步要不要加码努力，还是说我已经站在我的正常轨道上。所以你的现任的可以帮你确认现在情况的这些点，你都要把它能见化。像以家庭来讲，就是你们的家庭财务的账本，这个地方是一定要做的。那还有每一个人每天很忙嘛，很多事情要做，你有没有把你每天做的事情有一个行事历的规划，看得到的一个这个计划，好，也要把它能见化，会让你知道说你今天是不是白忙一场，还是说你忙的是很有目的性，忙得很有效果。那第二个部分呢，只要你觉得哎呦这东西让人家看到好像不太好，这种念头出现的那个地方最好要能见化，而不是把它盖起来。因为你会觉得让人家看到不太好的地方，通常就是最容易出问题的地方，它的概念是这样来讲的。所以呢，老公赚多少钱老婆一定要知道。那跟邻居讲吗？家庭人进化，对，家庭人进化，自己知道就好。对，所以老公的外快有多少，老婆也要知道。嗯，这样家庭财务才不会有问题。好，再来，我们在能进化的时候，如果你的资讯很多，第三点就是要集中在很容易看得见的，或是别人主动公开的这些资讯上。要把焦点哦，记得哦，不要说人家公开给你，你就当成说啊，反正你就会给我，那有空我再看。其实这样不行哦，人家会公开给你的资讯呢，它其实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能见化的过程，所以你一定要看到，而且要看见，还要看进去。所以这个地方哦，我们要小心。通常人家会公开给我，有可能他是为了要发现问题，或是为了要厘定问题的，他是跟问题的品质是跟我们公司的经营品质是比较有关，不是量化，而是在质化的地方比较有关。所以这种讯息呢，我觉得应该是讲给高阶主管听的，就是公司报表那么多，主管有时候说很忙很忙没看报表，其实对主管来讲，这些报表是很重要的，它是让你的品质变好，所以这一段应该是主管经营者要非常留意的点。第四个地方就是要注意新鲜度跟时机。那这一块呢，刚刚 Angel 提到蛮多的，我想 Angel 这边看有没有要补充的，像让 Angel 先提一下好了。你说关于新鲜度吗？对，嗯，其实就是如果你今天听到一个好的 news， 有没有赚钱的八卦股票，如果你让它过期了，你就赚不到钱，也会赔钱。好，没有啦，开玩笑。因为其实新鲜度这件事情都一直跟时机有关系。对对，就是你要能掌握时机，你才有办法及时的那个资讯啊，你才有办法去得到一个比较好的结果效果。所以说我们家里啊，你也可以这样想，就是如果你今天买进来的东西，好，一般来讲我们那个有效期限是不是字都很小，有的还写在什么包装的底部，那你平常不会看到啊，其实你应该把它贴一个标签写很大，这样
你就会注意到家里有没有什么食物快要过期了，要赶快把它消耗掉。你就做到先进先出这样子。对，否则你可能放到不小心过期，你那个钱就浪费掉了。所以其实新鲜度还蛮重要的，所以你去超市一直找一直找后面的那个也是白费，因为在你家放过期了。对对没错，新鲜度。然后第五个关键点是你刚刚有提到了嘛，不同的资讯你要用不同的工具来展现，不见得数位化就叫好哦，有时候数位化是自找麻烦啦。像我个人就会觉得说，如果我的行事历都用数位化，其实有点讨厌。第一个，开机是一个动作，把荧幕解锁是一个动作，打开 APP 是一个动作，我可能要做了好几个动作以后才能找到我今天要看的资讯。那如果我翻纸本的行事历一打开，很快就可以找到，因为我有书签嘛，是不是一翻一个动作就可以找到我要的那一页，看到我要的资讯。所以数位化这件事情啊，我们要用不同的工具来管理不同的资讯，不见得数位化是最好。那作者也提到有一些纸张可能手写其实是在能见化里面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工具，也是一个好用的工具。那至于后面呢，第六点到第十点，诺妮卡的名言要出现了，请大家看书。Bingo， 答对了，我就保留给大家自己去看书。对，所以其实远藤公提到的，他就是有效的能见化总共有十点，然后请大家就来看书。那能见化，它好的能见化跟这有效的能见化，在我们企业经营刚刚有提到嘛，能见化会因为不同的目的有不一样的形态。那企业的经营它有不一样的经营方式，它能见化如何来施行呢？我们下一个章节再来跟大家做讨论。